荣休快乐，祝校长福寿安康，退休后的生活呢，多姿多彩。祝校长荣休快乐，寿比南山。祝校长身体健康，每一天都过得开心。校长荣休节快乐，身体健康。校长祝你荣休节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Saya mengucapkan selamat bersara. Jangan lupakan kami di sini. 退休过后，生活美满。可以这次有机会啦，去到处可以玩，环游世界啦。你一直是我最尊敬的一个好朋友，哎，谢谢你。We will always miss you. Selamat bersara Puan Pang. Semoga selepas bersara Puan Pang tetap happy selalu. Kat sini cikgu Puan Pang pun memang baik. Dia memang baik lah, saya cakap macam tu. Happy retirement, HM. 校长希望你退休后健健康康，生活愉快。校长，谢谢你这几个月给我的帮助，我真的是很开心能够和你一起共事。妈咪，荣休快乐 ！Happy birthday。老婆，今天祝你 Happy Retirement， 我们有时间了可以大家一起去游玩的。祝校长荣休快乐，一天比一天更好。外强内柔，没有这种感觉吗？
OK， 但是啊，其实我的心是非常温柔的。啊，我呢，我这个人性格内向，沉默寡言，我不怒不善，不讲话。今天我要借这个平台向我的先生说谢谢，因为35年来您的陪伴、扶持、协助、呵护，谢谢你常常把耳朵借给我，听我埋怨，听我唠叨，听我倾诉。我也非常欣慰，因为我的3个孩子呢，从小到现在，读书也好，做梦也好，都非常主动、自立、自强，都不需要我操心。那一幕幕过去的工作的场景，我们之间你帮助我，我帮助你，啊，我们的那种互爱精神、团队精神，是大家应该忘不了吧？虽然我离开了工作的岗位，但我的心。会和大家在一起，我会永远的记住你们每一个人，也希望我们之间能继续保持着美好的友谊。我工作的路走完了，但我的人生之路依然很长，大家要继续努力，珍惜静香所拥有的一切，希望静香越办越好，创造另一个境界，把静香推向另一个高峰，大家继续加油吧。最后，我祝大家工作进步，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